有时候人们在海滩上的经历或发现真是蛮可怕的，从突然复活的僵尸鱼，到海滩上的外星生物，再到令人毛骨悚然的海边蛇怪。如果这些瞬间没有被拍下来，你肯定不会相信它们真实发生过。你好，我叫阿佑，今天我们为你带来了海滩上的惊悚时刻。如果你发现了一个神秘的生物，你会选择靠近一探究竟，还是会马上转身离开？为什么呢？在下方留言让大家知道吧。飞天超人。想不想像钢铁人一样帅气的在天上飞？现在有机会了，有人发明了一款超狂的飞行装备，不是什么载人飞机或火箭，而是一个叫做 Jet Suit 的喷射背包。这玩意是 Richard Browning 的公司研究出来的。这个喷射背包除了背上那个帅气的包包，手上还有喷射装置，只要把喷射口朝下，再配合背上引擎的推力，人就能慢慢升空。想要调整方向，只要举起你的手就搞定。不过千万别伸懒腰或是打喷嚏，否则可能会直接吃土。看到 Richard 穿着喷射背包在杜德尔门上空飞来飞去，是不是也心痒痒的，超酷对吧？但你知道吗？并不是所有人都觉得这样很酷，因为杜德尔门可是英国历史悠久的地标之一。很多人担心 Richard 的影片会鼓励更多人去那里飞来飞去，万一操作不当，这个石灰岩拱门可就要 GG 了。而且听说 Richard 飞的时候还制造了超大的噪音，整个天空都充满了可怕的煤油味。嗨，看来离我们自由的在天上飞还有很长的路要走。僵尸鱼。你听过前几年震惊全网的僵尸鱼吗？当时一位来自中国的网友拍了一段影片，只见一团已经石化的鱼就这样躺在海滩上。为了证明鱼已经石化，他还特地把它拿了起来，然后就是见证奇迹的时刻。他往其中一只鱼的嘴巴倒了一些水，而结果鱼嘴竟然动了起来。很多网友看完影片后表示，僵尸复活啦，被咬到会被传染的吧？那么它的本体究竟是什么呢？事实上，这种鱼是从南美洲亚马逊河那边来的，原名叫做下口鲶，但大家都叫它琵琶鼠鱼或是乐色鱼。别看它长得有点丑，这家伙可是有超能力。因为独特的生理结构，它就算离开水，还是可以活得好好的。因为乐色鱼不只可以用鳃呼吸，还可以用胃部来交换氧气，根本就是双重呼吸系统，超强的，对吧？而且啊，它身上的鱼鳞也非常紧密，可以防止身体里的水分蒸发掉，同时也对水污染具有较高的容忍度。最扯的是，这些死不了的乐色鱼竟然还懂得换气，水里的氧气不够了，直接上岸深呼吸。这鱼上辈子是潜水员吧？只要肚子里存够氧气，这些生物可以在水外生存超过10多个小时，根本就是不死魔头。不过我就在想，他们复活以后会不会突然想吃人脑啊？啤酒罐里的惊喜。2022年7月，当海洋生物学家 Maris 在澳洲莫宁顿半岛的海滩散步时，意外发现了一只啤酒罐。但这可不是普通的啤酒罐，因为里面住了一个超恐怖的生物，这是蓝圈章鱼，地球上最致命的动物之一，毒性甚至比眼镜蛇还强，而且到目前为止还没有解毒剂。它的毒液极为强大，中了会瘫痪、失明、心脏衰竭，严重一点就直接送你上西天。不用说，你肯定不想不小心拿起这种罐子。不过你会不会好奇它是怎么进去的呢？由于章鱼没有骨头，所以他们可以将自己扭曲成各种奇怪的形状，并挤进非常小的空间。搞不好现在就有一只藏在你家马桶里，有空时还可以伸个触手帮你刷牙。Mary 身为资深的海洋生物学家，自然知道自己碰上了什么，所以他默默地等待这只章鱼钻回去，然后再以一个迅雷不及掩耳之势把啤酒罐丢回海里送客。不懂就问，这算往海里丢垃圾吗？外星生物。2022年，有位名叫 Jen 的南非男子，他拍了一些照片，在网络上引起了一阵恐慌。你看这张照片，像不像一堆外星生物在海滩上走路的样子？不过，为什么他们只在南非的海滩上晃悠？是来度假的吗？一开始 Jen 只是在一个南非的脸书群组分享了他所拍摄的照片，结果没多久，这些照片就引起轰动，在各大平台疯传。很多人认为这是外星生物入侵地球的证据，甚至有人跑过来私信他说：“哎，这东西什么时候会出现？我还可以去游泳吗？南非真的被外星生物入侵了吗？”对此 ，Jen 觉得很惊讶，因为这些看起来像外星生物的东西，其实只是孤伟的芦荟，他只是把它倒过来摆放，让它看起来很像怪物。他本意是想用这些照片传达一些环保意识，展示人们如何将这些生物视为外星生物，但实际上破坏他们世界的是我们这些2条腿的外星人。一位脸书用户在了解真相后表示：“我差点就取消我的假期了，我都已经够怕鲨鱼了，再来个外星生物，我都不敢游泳了。”可怕的海藻。2021年7月，有人在佛罗里达的海岸线发现了这个庞然大物。这个庞然大物是伊氏石斑鱼，它是一种巨大的鱼类，体重可达惊人的300公斤，简直是鱼界的胖虎啊！那究竟是什么使得它搁浅了呢？是被大白鲨干了一顿逃到岸上吗？那么其实造成这一切的罪魁祸首就是一些不起眼的藻类。几乎每年夏天，一种被称为赤潮的现象就会出现，淹没整个佛罗里达州南部和墨西哥湾海岸，对那里大量的海洋生物造成了毁灭性的影响。那么这里
里又简单的帮大家科普一下，赤潮又称红潮，就是当海里的一些微小浮游植物、原生动物或细菌在一定的环境条件下就会疯狂增殖，然后聚集在一起，就会引发一定范围和一段时间的水体变色现象。最大的问题是，赤潮发生时，海水中高密度的赤潮生物会覆盖或粘附在海洋生物的呼吸器官上，或者会释放出大量的有害气体，导致它们呼吸困难而窒息。据说，光是在2021年，佛罗里达的海滩上就冲上了超过600吨的死鱼。刚刚那大家伙就是其中之一。蓝色的魔法。本来呢，我是不相信魔法的，直到我看到这段2020年在杰维斯海湾沙滩上拍的这段影片，我彻底改观了。你看，这个人每走一步，海滩都跟着他的步伐在发光。难道这位先生其实是海王他本人？好了，实际上这就是我们常说的蓝眼泪。说是眼泪，但别以为是谁半夜偷偷在海边哭，把海水都哭蓝了。这是一些海洋生物的发光现象。当海水达到适当的温度，这些藻类和浮游生物就会大量繁殖，然后在波浪的拍打以及其他化学条件的刺激下，它们的身体就会发出幽幽的蓝光。意外收获。翻车鱼又名曼波鱼，是一种看起来相当古怪的海洋生物。说真的，我一直搞不懂为什么这种鱼要叫翻车鱼。它们看起来明明就像个大饼，叫大饼鱼不是更贴切吗？话说回来，它刚出生的时候，小的可以放在你的手掌上，但当它们长大后，就已经不是一个手掌的故事了。那它究竟能长得多大呢？来看这段影片是2021年在西班牙休达海岸拍摄的。这些人本来在捕捉尾鱼，结果意外的钓到了这条巨鱼。如果你觉得刚刚那条伊氏石斑鱼已经很大了，那这位大家伙肯定会颠覆你的想象，因为这条翻车鱼的重量达到了惊人的1814公斤。不过这还只是估计，因为这条巨鱼几乎要把秤给压坏了，所以研究人员只能模棱两可的猜测。不仅如此，这庞然大物的体长竟然长达3.2米。研究人员对这条大家伙着迷，因为它是他们见过最大的一条翻车鱼。船上的研究人员纷纷替它拍了照片，还提取了一些 DNA 样本，然后就把它放回到海洋深处了。海岸上的人。想象一下，在你房间昏暗的角落里矗立着一个身影，它既像是影子，又似乎比影子更深邃、更神秘，就像你老师在你身旁盯着你考试一样可怕。这样的事实际上发生在英国利物浦的海滩上，那里矗立着将近100个看起来像人，但又过于静止的东西。究竟谁会那样站着不动呢？其实这些根本不是什么可怕的影子生物，也不是什么外星人，他们实际上只是个铸铁雕塑，是英国国宝级艺术家安东尼·葛姆雷的艺术品。据说每尊雕塑都是按照安东尼自己的身体模型铸造的，高1.88米。没错，他喜欢用自己的身体当模型。我只能说，艺术家的世界我们不懂啊。这些雕塑在涨潮时会有一大部分被海水淹没。那么艺术爱好者对这些雕塑是喜闻乐见的，但居民们也有他们的顾虑。有些人担心这些雕塑对从事水上运动的人构成安全隐患，也有人担心增加的游客活动会影响当地鸟类的觅食区域。尽管如此，当地议会还是允许这些雕塑留在那里。不过如果往上去看它们的话，可能会滑过来哦。疯狂的海狮。那么通常呢，野生动物都会选择避开人类，但有时候也有一些例外。2023年7月，在圣地牙哥的拉荷亚湾，当一群加州海狮突然变得具有攻击性时，海滩上的游客们都被吓得不轻。这些充满领土意识的生物通常会把海滩视为自己的家。现在海狮都买得起海景房了，显然那天的游客数量让他们感到了威胁，他们开始朝游客们疯狂吠叫，有些甚至直接朝游客们的方向冲去。那么这些吠叫声其实是一种警告，海狮非常会利用声音来保卫他们的领地，所以如果你侵入了他们的地盘，他们会狂吠，以确保让你知道这一点。不过他们可不只会吠叫而已，在这些湿漉漉的哺乳动物冲向你并大声吠叫之后，如果你没有迅速离开，那么他们绝对不会害怕攻击你。考虑到一只海狮的咬合力几乎相当于4只杜宾犬，被它咬一口足以让你美好的一天黯然失色。那么幸运的是，尽管场面一度混乱，这一次没有人受伤，所以下次看到海狮记得保持距离，学他们拍掌就好，不要打扰他们。危险的海岸。沿着纳米比亚的大西洋海岸线，有一个被称为骷髅海岸的危险地带。由于这里曾经非常危险，一些人将它称为神在愤怒中创造的土地，而葡萄牙水手则称之为地狱之门。那么它到底有多危险呢？首先，骷髅海岸的危险海浪足以把我们的脚发都冲走，更别提我们的小命了。再加上恶劣天气和密布的海雾，会导致这里频繁的发生航海事故。而且在现代的引擎技术出现之前，以前的人们只能通过海浪到达岸边，但却无法从岸边滑回出去，因此海滩上遍布着1000多只搁浅船只的残骸。不过，如果你以为这就是它得名的全部原因，那你就错了。事实上，因为捕鲸活动，这边海滩上还有很多鲸鱼和海豹的骨头，因此它就得到了这个阴森的名字。
叠叠乐。2019年2月，加拿大的天气冷到河面上都形成了厚厚的冰层，整个河面几乎被冰封。然后一阵猛烈的强风袭来，情况发生了戏剧性的变化。那么这股风是如此的强劲，估计是冰雪女王放的屁吧？它将巨大的冰层都推向了防波堤，而因为浪是一阵一阵的，所以冰层也开始叠叠了。最后冰层的高度也越过了防波堤的顶部，戏剧性的坠落到道路上。幸好那时没有人在场，要是被砸到，估计都得变冰条。在加拿大这样寒冷的地方，这种自然现象也并不少见，但能够完整的将这一过程捕捉到，确实罕见。摄影师也不容易啊。两兽相争，无敌巨鲨 vs 史前恶龙，这个怪物大混战谁会赢呢？2021年2月 ，Yvonne 和她的丈夫 Tony 找到了答案。周日早上，两人正在昆士兰的海滩上享受悠闲的钓鱼之旅，期间他们钓到了几条小鲨鱼。然而，当他们走过去准备放生这些长着尖牙的鱼时，他们意识到自己正在被监视。在海浪之中，只见有一条巨大的湾鳄正在朝他们的方向游过来。于是，夫妻俩就把小鲨鱼放在海岸上，然后逃得远远的，用手机将接下来发生的事记录下来。只见湾鳄游上岸，然后头一歪就把沙滩上的小鲨鱼吃掉了。小鲨鱼会说：“我谢谢您嘞。”那么我得说，这并不是一场最公平的战斗。湾鳄是世界上最大的爬行动物，它们的体长可达6米，而那条鲨鱼只是一条小小的小鱼苗，而且它们甚至被困在陆地上，几乎一动也不动，实力太悬殊，怎样看都是送鱼入恶口吧。恐怖的触手。2022年的某天傍晚，当太阳落山时，一群身穿生化防护衣的男子涌向了邦迪沙漠。很明显，有大事要发生了。他们彻夜工作，非常急切地想要完成他们的神秘任务。第二天，当市民纷纷到来时，几乎每个人都发出了惊呼，因为那里躺着一个长满触手的怪物。近距离去看的话，还真的有点恶心。不过幸好啦，这不是真正的巨型触手怪物，这个只是 Netflix 热门影集《怪奇物语》第4季的一个宣传道具，它代表着通往颠倒世界的入口，那是剧中的一个异次元空间。从纽约市到波兰，很多地区都能看到这个快闪触手道具。显然，怪奇物语的粉丝们非常喜爱邦迪海滩的这个快闪活动，有些人甚至激动地流下了眼泪。冷静点，孩子，这些只是道具。一张照片引发的故事。2016年，网友们惊讶地发现了一张照片。那么这张照片看起来就像是尼斯湖水怪终于过劳死了。没错，这看起来就像是传说中的尼斯湖水怪，居然被冲上了以他的名字命名的海岸。围绕着这张照片爆发了激烈的争论。一群脑袋进水的人坚信尼斯湖水怪终于横尸湖畔，但理性的网友们纷纷表示：醒醒吧，那玩意假到连我奶奶都不信。事实证明，先质疑再质疑，永远都是面对未知的最优选。因为后来人们终于揭开了真相。这个看起来像是尼斯湖水怪的残骸，其实只是某个电视节目的道具啊！我就知道，虽然这个电视节目本身似乎已经渐渐被遗忘，但是这些照片却时不时的会在社群媒体上流传。毕竟我们人类对这些奇怪的生物总是抱有无限的好奇心，所以你可能也看过另一张引人注目的图片，它被一些人称为坦帕湾海怪。这张照片从2009年开始就在网络上疯传，时不时就被人翻出来吓唬一番。那么不得不说，再看还真的挺惊悚的。但正如你可能已经猜到的，它也不过是一场骗局。这个所谓的海怪其实是胡安·卡巴纳的艺术作品，他特别善于使用鱼皮、鱼鳞等材料制作美人鱼或其他惊悚怪物的标本，而这个只是其中之一。而且原始的照片也被编辑过，使其看起来更大。我们就说艺术家们的脑袋，我们这辈子是看不懂的。一条大蛇的故事。在法国卢瓦尔的入海口游荡着一条令人难以置信的巨蛇，或者至少是它的残余部分。这就是海洋蛇，130米的长度足以让人感到毛骨悚然。到底是吃了多少黄鳝才长这么大的？幸运的是，这条巨大的海洋蛇并不是真的，它是由中国艺术家黄永平所创作的铝制艺术装置。那么这件作品在2012年就已经完成了。它不仅是艺术展中的一件作品，更是法国南特旅游节的一个永久展示的艺术项目。当时在法国引起的反响很大。这个令人印象深刻的庞然大物被设计为能被潮水淹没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植物和生物将逐渐在其表面生长并覆盖它，所以基本上这条蛇就是一个超大号的花盆。但这究竟是为了什么呢？据说黄永平试图透过这件作品发表自己对生命和自然循环的见解。这条蛇最初是作为代表死亡的骨甲出现的，但很快它将被生命覆盖，形成一种逆向的时间线。虽然我不太理解其中的深意，但不得不说它看起来确实蛮酷的。如果你发现了一个神秘的生物，你会选择靠近一探究竟，还是会马上转身离开呢？为什么呢？在下方留言让大家知道吧。希望你会喜欢这一集的影片，别忘了在影片下方按个喜欢，也可以订阅这个频道和接收通知哦。如果你喜欢这一集的影片，也请分享出去吧。感谢你的收看，这里还有一些影片我们认为你会喜欢，我们一起到下一个影片脑洞大开吧，拜拜。